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卫战》。本节目由中国广电天津公司独家冠名播出。看电视享5 G， 选中国广电。来看看我们今天请到的几位情感导师是谁？他们是情感导师于波红老师，欢迎；青年作家文吉尔老师，欢迎；情感导师莎娜老师，欢迎；情感导师曲薇老师，欢迎。从这期节目开始，我们还特别增设了一个广电帮帮团，所以我们要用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广电帮帮团的各位老师，欢迎大家。来了解一下这对嘉宾的基本情况，各位请看。自从和他结婚后，我的自由空间越来越小。我在生活中，我根本就看不到他爱我的痕迹。我为了他妥协了太多，可他还是没完没了。他什么都是敷衍了事儿，从来不考虑我的感受。我真的不知道他到底要我怎么样。我现在就觉得这段婚姻中所有的付出都是不值得的。一对在婚姻当中只看到自己的夫妻，让我们请出他们，掌声有请。男嘉宾周先生29岁，来自长沙销售；女嘉宾向女士32岁，来自长沙自由职业。有请两位，有请。小片里面印象最深的是你要自由，是吧？对。你是觉得不值？他不值。他不值。结婚几年？结婚2年多。结婚2年多就觉得不值了？他没有情趣。谈恋爱的时候有吗？比结婚后好点吧。那不也嫁了吗？嗯。那还后悔啥呀？因为我和他是朋友介绍认识的嘛，也是在朋友的撮合下跟他在一起的，甚至连我们2个结婚都是我婆婆跟我说，哎，你们也谈了那么久了，我感觉你们应该可以结婚了，我就决定的结婚。是你婆婆向你求婚？对。那这不能怪她呀。我其实看你妻子在说话的时候，你眼里还是有光的哈。喜欢她吗？喜欢他呀。爱不爱她？爱他呀。爱她哈。确定吗？确定。说话声音越来越小，我都不确定了。确定吗？确定。确定啊。说说吧，怎么没情趣？就是我们1周年结婚纪念日的时候，因为我们结婚没有度蜜月，所以决定出去旅游。他那个时候呢，又刚好喜欢看 TVB 的电视剧，我们就说那就去香港。多浪漫！但是到了香港，当我说我们明天去迪士尼的时候，他就脸色不好了。到第2天早上起来就开始各种吐槽。我不知道你为什么想我们去迪士尼这种地方，又热，人又多又挤，里面东西又贵什么的。我当时只觉得他是起床气嘛，所以我并没有在意。但是当我们到了迪士尼园区，他看到很多人在排队，就一下爆发了说，你怎么想的呀？游乐园有什么好玩的呀？你要来游乐园玩？那本来就是的呀。你说带我出来玩，那你有问过我想去玩什么吗？我本身对游乐项目这种根本就不感兴趣，那人一多，天气又热，那我更加不想去了呀。那我后面是不是妥协了？我说那你喜欢看 TVB， 那我们就去打卡 TVB 的一些网红景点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去兰桂坊的时候，你又是怎么做的呢？就3、4公里嘛，我就说走着去，我们看看沿途的风景啊什么的。本来旅行的意义不就是不在乎目的地，在乎的就是沿途的风景嘛。他可倒好，就一直在那里摆脸色，一直吐槽，一直骂我。已经陪他逛了1天，又累，脚都走不动了，那我肯定要想着打车不方便一点不？旅行不就是走吗？我本身就说了我不爱逛街，不爱走嘛。好。关键是我们到兰桂坊喝酒，没喝几分钟他就开始吐槽说，这个酒又难喝又贵，我不知道你来喝什么。这是为啥？他那个酒我喝不习惯，而且那个时候情绪上来了嘛。没你们长沙的酒吧好玩是吧？那没有。关键他没喝几分钟，他起身他说不好喝，不喝了，走了。我也上头，我就不想走，我也不想回酒店。他也不理我，也没有说来哄哄我。我们2个就这么在香港的街头大晚上的就这么僵持着，30、40分钟他都不跟我说一句话。最后我说，那你这么不开心，干脆不要玩了，也不要旅行了。他说行啊。然后呢？然后第2天我们就回家了。说走就走的旅行。
符合现在的年轻人太没有情调了呀。啊，没有情调。然后这个事情就一直在我心里面是个坎儿，我就觉得婚后才第1年你就这样子，那往后还有几十年，怎么办呀？往后余生都会这么深刻的。他平时很爱跟朋友出去玩的，他甚至经常把我丢在家里面跟朋友出去玩。那我跟我朋友出去玩之前，我是不是都问过你？你不跟我一起出去，那你不想认识我朋友，我也没有办法呀。我生着病，我怎么跟你出去呀？而且就算出去了，你跟你朋友玩讲家乡话，我都听不懂你们的方言，插入不进去，我就很无聊的坐在那里玩手机，我玩什么呢？我云南人。哦，你们说湖南话？说的我家乡话。哪儿的？岳阳的。那更难懂。那她嫁过来了是吧？入乡随俗啊，那肯定是需要学会我们那边的方言，带她多去跟我朋友碰面几次，那是不是慢慢的就懂了？她也不去啊。是啊。那我生着病，我就不想去啊。关键是你知道他多过分吗？说11点钟就回来了，结果可倒好，3点多快4点才回来，信息电话都没有一个，喝得个烂醉，然后没有一句话，倒头就睡。我自己在家生闷气气一整晚，然后第2天他说啊，昨天是我不对，下回我会注意。可是接连后面出去玩，每一次都是喝到半夜才回来，我真的受不了了，我就给我婆婆打电话，最后还是我婆婆开解我，把她拉回家教育了一通。一点小事就喜欢跟我妈告状，然后我妈就来打电话骂我，我还截图了。你也够有意思的，他们现在谈恋爱特别喜欢截图是吧？看证据。这是在外面喝酒的一点小事情，喝酒之前跟她说了的，然后她就跟我妈，凡事就跟我妈告状了。妈，你看他又在打牌了。这是我在手机上打牌，他也拍视频发给我妈，然后告状。那你对我不好，我还不能告状喽？我管不了你，我就让你妈来管你呗。那有什么这种小事没有必要啊，2个人可以沟通解决掉嘛。你多大了？29了。我看你妈的话你都听啊。从小怕我妈嘛，我妈说话现在肯定还是听的嘛。所以你也挺可爱的是吧？你是真是新娘的，新当娘的女人，新娘啊。因为我就觉得我管不了她。谈恋爱的时候也这样？谈恋爱的时候她比较听我的。那么爱管她呀？那喝酒伤身体嘛。跟婆婆告状以后，婆婆管她，她现在也不怎么喝酒了。哦呦，还是有效果的是吧？对。所以你活该呀。那不叫有效果，那就是说。我爱他，后面我想了嘛，没有必要因为这样的事情去吵。关键他不喝酒，他有新的爱好了。哦，什么爱好？打牌、打麻将，而且还认一堆的干姐姐。然后一到周末休息，我说这个周末休息你陪我出去玩呗。他说啊不行，前几天我就跟我那个姐姐约好了。那本来就是的呀。我都不知道你到底是真的喜欢上打麻将，还是你打着这个幌子去认干姐姐。什么叫喜欢认干姐姐啊？那些姐姐都大我10几岁，孩子都10几岁了，经常跟她一起打，那别人比我大，那姐姐她只是一个称呼而已啊。最过分的是，她打起牌来六亲不认。我有一次出去办事情，那个地方离家很远，然后也很偏，关键那天还下雨，我打不到车回家，我就给他打电话，我说你接一下我呗，那么大的雨。他说啊，我跟朋友打着牌呢。他说你看看呗，找个地方避避雨，或者你看看哪里有公交车站，你坐公交车回来嘛。那么大的雨，我就在路边上就这么等他，等了快2个小时，他都没有来接我。淋着雨？没有，就马路边有那种小台子，我就在那里避雨。那有多远啊？回家？离家10来公里。后来接没接？没接。你看看，那我都已经开始打了，他们都在兴头上，我总不可能就是不打了3缺1，少了他们的心，那之后谁会跟我一起玩呢？而且那只是个小事情，是不是？又不是不能打车回来。那是不是我在外面遇到了什么危险？你都要等你娱乐完了你才来接我呀？啊，你这纯粹就是在抬杠了。有一次的我都已经就是晚上我都已经睡着了，凌晨2、3点钟了吧。他呢手机上刷到一个烤鱼店，就是他把我叫醒，让我陪他去吃烤鱼，离家10几公里啊。我都陪他去了，因为我不吃鱼的，我坐在那里陪着他吃完了。去了，我可以啊。那天晚上我没有吃晚饭呀，那我肚子饿了呀。所以得去是吧？就是刷视频刷到了吗？挺有情趣的呀啊！他跟他也没有吃啊，一个人吃有什么乐趣？人家不能吃鱼，你没听见啊？他只是不爱吃鱼。好，那不相当于我不吃鱼嘛？而且跟他在一起之后，不爱吃和不能吃2件事啊！你别不给我往沟里带啊！往后说怎么了？而且
跟他在一起了，他又不做饭，也不搞卫生，家里的家务基本上都是我在做。那我以前有没有做？是不是你说老是说我打扫的不干净，我做饭不好吃，你都觉得我打扫不干净，做饭不好吃，我为什么还要做啊？那只是一句玩笑话嘛，那你也当真？问一下，他做饭好吃吗？还行吧，他做饭好吃吗？吃也吃的，所以该你做饭，活该。而且我跟他饮食习惯很不相同，你知道吗？他喜欢吃面食，因为我喜欢吃米饭。每次都陪他出去吃，都是吃他爱吃的。我都这样做了，我不知道我还要怎么样他才能满意。我就觉得我是远嫁过来的嘛，他应该多照顾我一些。我胃不好，我吃了那个硬的米饭，我就容易胃疼。那我陪你去吃你爱吃的呀。你还但有我是生活怎么做呢？上我就觉得他没有情绪，他不在意我的感受啊。不挺在意的吗？他不止不在意我，他也不重视我的家人啊。这咋不重视了呢？我一年到头都跟他在湖南，但是我只有过年的时候我才能回我自己家。我外婆年纪又大了，我就想回去多陪陪她，毕竟老人嘛，陪一年少一年的。他可倒好，今年强行把我留在湖南过的年。也就今年1年在我们这边过了年啊。那是不是跟你在一起之后，结婚第1年是不是都在你那边过的年？因为按照我们那边的风俗，结婚第1年必须是要在男方家过年的，而且我都已经陪你回去过年了。你知道我老家的朋友怎么说的吗？你是不是入赘过去了，倒插门过去了？啊，你说，所以你说是陪我过去了，你也不是心甘情愿陪我过去的呀。不是去没去？我婆婆让她陪我去，她才去的。去没去？去了。这不就行了吗？还有啥委屈的？就她平时生活上不关心我，在外面我遇到了事情，她也不帮我的。就有一次我们去逛超市买东西，我前面有个阿姨就插队，我就跟那个阿姨理论，那阿姨就跟我吵起来了，甚至那阿姨还想讹我，她躺地上去了，周围群众都在说你快点走，你快点走，她在讹你。她可倒好，过来拉我过去，说你赶紧道歉，像什么样子啊，在这吵。我又没有错，凭什么我道歉呀？我为什么去了？因为他战斗力太强了，你知道吗？阿姨年纪大了，我怕把阿姨气出个好歹，说到时候吃亏的是我们。而且那个阿姨跟我又住一个小区的，就抬头不见低头见。对对对。尊老爱幼嘛，你让一下阿姨，让她结个账，耽误不了几分钟啊。你何必去跟她吵呢？那你叫我走就算了呀，你为什么让我去道歉呢？我又没有错。要哭啊？不哭。因为我的性格就这样的，就是得饶人处且饶人，就是一切以和为贵嘛，很多事情没有必要去吵啊。一些事情你让步，他让步，那这事情就和平解决了嘛。他就是那种性格很强，是得理不饶人的那种。就不好意思，刚才说事情怎么解决？得饶人处且的嘛，你让一步我让步，这事情不就这样解决了吗？得饶人处且饶人。对啊。你让一步，他让一步。对啊。这是人吗？是人啊。那你咋不让他呢？那事后我也道歉了呀。所以你今天想怎么着？我就是觉得他在催我生孩子呀，但我就觉得你又没有情绪，也不在乎我的感受，那我跟你生了孩子，那我以后你还对我不好，那我不是更加没有退路了吗？你想当爹是吧？到这个年纪了嘛，肯定也是想生孩子了不？哦，婆婆啥意见？婆婆好像有跟她提过，但是我婆婆没有在我面前提。哦，你妈和你想生？没事，我妈就提了一嘴嘛，然后因为确实嘛，跟我同龄的孩子都7、8岁，打呛语开始打呛语了，那差不多，我觉得到这个年纪是。你咋结婚结那么晚啊？读完大学24岁之后才那个嘛，那男生嘛，他肯定想奋斗2年嘛，才有那个不？不有你要结婚，那你是不是得有一定的经济基础才能结嘛？哦，对，所以你都想得很周到，对吧？就我觉得在生活中，他想做什么，基本上我都会去陪他去做。做是做，就是不耐烦，他没有办法给我提供情绪价值。他的性格就是动不动就喜欢跟别人就是去吵架，去那个。听懂了，战斗力比较强。对，战斗力比较强嘛，然后得理不饶人，他就是那种，然后有时候有喜欢没事找事做。我哪里没事找事做了？你看，我问几个问题行吗？资料上面说您是自由职业，对吧？这个到底做什么自由职业？我是之前做文职类的工作，然后呢，因为我跟他认识，就是在长沙的那种小酒馆，就是那种很有文艺气息，所以我就想让自己搞一个，然后跟朋友现在在策划，现在小酒馆正在装修。哦，他说你这什么没事找事儿，什么乱扣帽子。
对，我觉得我不是在没事找事，我又不是神经病，别人没招惹我，我肯定不会去莫名其妙骂别人啊。我再请教一个问题，什么叫情绪价值？我最近老听他们说，就是我觉得我们两个夫妻本应该一条心，那你想干嘛，我陪着你去做；我想干嘛，你也陪着我。我们有事儿有商有量的，然后在外面遇到了事情，你应该是站在我这边，哪怕我错了，是不是应该都先站我这边？然后后面了，你回到家了，你可以好好跟我沟通这个问题。对，就对外的时候，不管谁对谁错，我都是对的，我也没有说我都是对的，我只是觉得就你得帮我。对啊，这叫情绪价值。也不是，就是我乐呵，你陪我一起乐呵；我难过，你陪我一起难过。听懂了。你当时为什么要娶她？看到他性格开朗嘛，然后又在一起那么久了嘛，但是这里不就是因为我喜欢了，我爱他嘛，才会想着跟他去结婚嘛。啊，这会儿就喜欢爱了是吧？他要跟你离婚，你同意吗？不同意。你跟他处理问题的方式就是气头上的时候就随性而为，是吧？事情一过你就赔礼道歉，对吗？啊，是。模式就这么个模式，是吧？你们家谁做饭？现在没人做饭。啊，外卖，谁收拾家？他收拾家。哦，那你干嘛？休息玩。他收拾家，你收拾他，是吧？是吧？今天是让他们接着帮你收拾，是吧？我就是想他，因为我每次跟他扯，他就说我在无理取闹，他就觉得没有我说的那么严重。这个事儿有那么重要吗？我觉得很重要，往后还有几十年。你就觉得过了吗？因为我觉得他一点小事就很容易无限放大。打比如有一次在一个商店买东西，他觉得价格高了，直接在店里跟别人的老板吵，就说，你这个商品卖不出去，你活该。你要跟这样说，别人那是因为他的东西在周围的那些店里面，他比别人高了3到5倍，你觉得合理吗？不是，那这种就应该让物价局管一管呀。你不是去其他店里买吗？对，我觉得我的意思是，我觉得你换一家店嘛，是吧？这家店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那在生活中，那个就表现的好像我买不起一样的。那在这种哎，买不起不丢人啊！这个世界上太多东西是不丢人，但但是那个东西我是觉得它就不值那个价，而且就在它周围的那些店，那你觉得它是合理的价格，值得做你男人不？还是值得的。啊，2个小孩过家都觉得不好，哈，但是打又打不散，是吧？也不是，你婆婆对你好不好？好，我家里就我婆婆对我好。哦呦，你现在跟她过就看着你婆婆的面子呗？差不多吧。你确定哈？我觉得如果他继续像这样子，没有办法提供情绪价值，他改不了了怎么办？改不了，老是出去跟朋友打牌，就是改不了玩，就不跟我玩，那就没有意思过了呀。我们再确认一下他现在的玩啊，上下楼邻居之间到别人家去打麻将，是还是不是？是，还有偶尔跟朋友出去喝酒喝半夜。好，他邀请过你一起去玩，是还是不是？是。但是你说我们语言不通，所以不陪他去玩，是还是不是？是。你确定说你给他提供了情绪价值吗？我跟他去过呀。因为他打麻将他高兴，但是你不高兴。对吧？出去玩我听不懂啊。好，明白了，现在全明白了。所以今天来的目的到底是干嘛？我改造他。是说他对吧？万一他们都说你怎么办？那我也有则改之，无则加勉。好，这就好了。还是想一起过对吧？啊，想当爹对吧？想。那你得哄好老婆呀。怎么哄老婆？来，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确实，远嫁不易。谈恋爱的时候，他时不时的还会让你有点心动。做了丈夫以后，动不动的就让你心梗。他当然，他的有些行为过于浪漫，但是他为什么会如此的坚守？你扪心自问，你除了把她当老婆，你爱她多少呢？好不容易跑到香港，对吧？一争一吵，赌气想回，您就不能安慰吗？当然，他在超市的举动行为，他太顶真，但是需不需要维护自己的权益呢？你说的对啊，你远嫁过来就要融入夫家嘛，话听不懂你就要学当地方言嘛。他现在的唯一维系的稻草确实是你妈。
你妈可能比你更爱他，你妈比你更哄他。我请问你让过他多少？我们说爱情婚姻确实没有标准答案，但是如果真的爱这位妻子，我们都会不知不觉地去做出自己的一些改变，哪怕是微小的改变，这是爱，并不是说我们一定要把家搞得鸡飞狗跳才面临着离婚。有时候过不在一起，你们两个人很显然过不到一起吧，吃不到一起吧，说不到一起吧，玩不到一起吧，这是一个事实吧。所以我希望你去思考这个问题，评估验证这个男人对你的爱还有多少。我也觉得你不是很爱你的老婆。其实爱情里面真的爱你，那不叫麻烦，那叫情趣。不爱你才是麻烦。他不要去跟你找什么，哎，我的兄弟们都是这样子的，我们都是这样过的，不是，这些都是他的借口。你现在要做的其实很简单，就是你只要关注3样东西。第一样东西，你的钱；第2样东西，你内心的平静；第3样东西，就是你爱自己。我为什么把这3个，其实我正常来说我应该会把它倒过来说的，我会先让你爱自己，然后去找你的钱，然后最后去找你内心的平静。但是我觉得现在你要反过来说，为什么先说了你内心的平静？因为你只要碰到这个人，你内心就不平静。你碰到他你就是失控的，为什么你还有期待？你的期待是源自于你的原生家庭和你的教养、你的素质，告诉你我应该对这个人有期待。但是你一次又一次的没有被事实所打败，这是你的善良和你的天真。但是你不能一味的，你善良也好，天真也好，我们不应该去盲目的去被伤害。所以你记住我刚刚跟你说的3点，说完了。2个巨婴拿婚姻当儿戏，你俩有资格结婚吗？长大了吗？断奶了吗？远嫁谁选的？逼你嫁了吗？你为什么要拿远嫁当自己的盾牌呢？你为什么觉得远嫁就一定要要挟对方呢？必须对你好。这男人是不是你选的？这婚姻是不是你选的？远嫁成了你的一个高姿态了。你在婚姻当中有所作为吗？你一直在要，你要他对你这样，要他对你那样，要他对你言听计从，你做什么了？你们2个人的婚姻用2个字形容，无聊，跟你们的人生一样无聊。一个每天除了喝酒打麻将，一个每天只会找婆婆告状。你们有什么对未来人生的计划和目标吗？你们有自己能解决问题的能力吗？你们有对自己人生的规划和目标吗？不说你们对婚姻的，有吗？没有。所以以至于你们每天在打的这些架是特别没有意义，吵的这些架也是无聊的，然后你们的婚姻2个字就是无聊。连去个迪士尼那么童话般的世界都能吵得不可开交，你想想你们2个人得无聊到什么程度？所以好好想一想，如果你们自己还没长大的话，为什么要走进这段婚姻呢？婚姻不是说我为了结婚就一定要结婚，婚姻是选择另一个人生的开始。你的自己的人生都没有经营好，碰到问题就找婆婆，那你跟婆婆结就得了，你找她干嘛呀？我觉得你们2个人当务之急是设定一个你们未来3年到5年的人生目标，然后好好重新审视一下，在婚姻当中我应该尽什么样的责任，不是要对方为我付出什么，而是我能为对方付出什么。姑娘，你只在要，你从来没有付出。你想想你能为他做什么吧。远嫁是自己选的，别当怨妇。就这样。其实我觉得2个人都有爱，只是在自己有需求的时候，不知道如何去表达。我问你们2个同样一个问题哈，
自己的需求应该是自己负责还是对方负责？你的需求谁负责？自己负责。哦，那你的需求呢？我觉得应该是共同负责。哎呦，共同负责。可是你看，你们俩在相处当中，都是要对方负责。女生啊，袁家是自己选的，对不对？你想让他重视你、照顾你，所以必须他要做出所有的事情来满足你的需求。男生也一样，男生其实也想要他的关注，也想要他的认可，得不到啊。所以呢，你采取的方式是躲开了，我不理你了，而你呢，采取的方式就是争吵，就是闹。当你在对对方的期待没有被满足的时候，你就试图去改变他，然后呢，在自己失望的同时附加与他攻击力。你听到他给你的评价吗？你是得理不饶人。如果你想得到他的对你的一个付出，你要怎么样正确的表达，并且让他心甘情愿的去做，同时你还得看见他的付出，然后呢，让他感受到被你爱。你真的觉得在游玩的时候一件小事儿去影响你们游玩的心情值得吗？你真的每一件事情都要跟婆婆去说吗？用婆婆去压她吗？都不是啊。男生咱不能跑，我知道你做过努力，对不对？陪她去吃饭是吧？去吃鱼你不爱吃，也陪她去玩，但是真正的她的内心是怎么样的？她需要你支持的时候你在哪里，对吗？想想我们的需求，想让对方满足的话，我们要先做到自己能够满足对方的需求，是吧？就这样。谢谢徐总。来，帮帮团的老师们。我是觉得女方已经很努力的在经营这段婚姻了，她首先自己肯定是想着我去处理好我们两个人之间的关系，当处理不好了，她去找婆婆去帮忙了。而且刚才我看婆婆在微信中称呼她宝贝儿，我感觉可能老公都未必一直这么亲切的称呼她宝贝儿吧，所以她一直觉得婆婆对她很好，她觉得在婆婆那儿感受到爱了。其实你应该更多的让她感受到爱，她也就是需要证明一下你爱她嘛。而男方可能，如果你想继续维系这段婚姻关系的话，你确实也需要做一些改变。也希望你们俩未来越来越好吧。广电这个口号好，广电汇家嘛，汇实际上面当智慧奖是吧？这个汇还当智能奖是吧？所以下面那个环节也是我特别喜欢的环节。真情60秒的环节，过去是拿真情说，现在在真情的基础上，因为要成长，所以你们再想一想需要什么，好不好？接下来让我们一起进入会生活选广电真情60秒。虽然我在生活中不善言表，但你说的，我以后尽量改。尽量去花更多的时间去陪你，然后我们一起共同成长，经营我们的家。我以后也尽量控制自己的小脾气、小情绪，不再跟父母告状吧，然后多理解你，也多体谅你一些。我们一起努力把这个婚姻好好的经营好，你也多包容我的小脾气、小情绪。谢谢两位，请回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欢迎登录优酷视频、腾讯视频、搜狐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。伯伯兄预测一下，他们此刻还是会双出。我也觉得双出吧。双出吧，劝一下婆婆别掺和了。双出是肯定的，不过女生真得向婆婆学学，然后呢，她就会尊重她了。行吧，我们看看这对年轻人怎么选择。请开门，开门。快点儿！快去，快去！冲啊，跑啊！你在干嘛？来，往前站。来，一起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。各位，请见证。抱一下吧。
哎，请亮灯。上海迪士尼比香港的大很多，再去不要吵架啊，好不好？谢谢两位，请回。2年的婚姻是吧？如果这日子过个20年是啥样？还是这种方式过个30年是啥样？下面让你们见识，来了解一下这对嘉宾的基本情况，请看。他总活在他自己的世界里，我说什么他都听不进去。我一直为这个家考虑，可谁都不明白我的苦心。他对我漠不关心，好像我是外人一样。他对我一直都没耐心，遇到事情就发脾气。我是想跟他解决我们之间的问题，可是怎么跟他说也没用。他总要求我改变，可他自己还是那个样子。有请这对夫妻，有请。男嘉宾朱先生69岁，来自湖南退休；女嘉宾刘女士65岁，来自湖南退休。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这结婚多少年啊？40多年。这干嘛呀？这上来就要哭啊？我是激动啊。大体上面给你们梳理和总结了一下你们家庭的冲突。我们的总结，第一类呢，是您觉得大姐管钱管得严；第二类的问题呢，是大哥觉得这个大姐在生活上对自己漠不关心；第三类问题呢，是大姐觉得在照顾孙子的方面，双方的这个价值观是不一致的；最后一个方面呢，是双方觉得碰到了特殊的事情能好，一旦特殊的事情过去了，双方之间的矛盾又被放大了，所以很难，对吧？那咱们就先从钱说。关于这个钱的事情呢，我退休工资都给他管。就是我口袋呀没有钱。我们都是，你还是啊，别委屈，别委屈，别向我学啊。可是他对自己对他们的朋友同事，他就不是这样。有一次我记得啊，就是他们同事来了，下馆子吃饭，4个女同事，花了800多块钱，我没有钱兜里，你对你的朋友就这么大方。那你看你上次买沙发1、2万的，就是到商店去一下。你那个想法上是不对的，我就想跟家里添置一件东西。你这个也来了，买沙发的事情呢，我还是堵着一口气的。平常你买东西，你跟我商量个什么没有呢？那天我是堵着气买的，100块钱定金。我到家以后付款嘛，他不得不给啊。你是个讲面子的人，我没有面子，我不需要啊。好，这个听懂了，有智慧。这43年的斗争不是白斗争的，你看，想拿捏就能拿捏，口袋里面就100块钱，能订个1万把块钱的沙发，送上门之后逼着大姐付了钱，大姐是哑巴吃黄连是吧？是的，我还是给钱给他了。给了。您平常确实1分钱都没有，您要跟朋友聚会什么的怎么办？对啊，说到这个同学聚会，很伤心的一个例子。就是有时候我们老同学聚会嘛，200块钱、100块钱聚餐费，我还抽点烟当时。还有路程费嘛，距离有点远，他当时就说：“哎呀，你就让同学拿个钱给你。”你可以打变成车啦。但是我有面子没有呢？人家都是开着什么车，我都不管啊。拿个大钱来，特意来接我，我心里也不舒服，对不对？是，这个听懂了。您这43年都您管钱？我管钱。管得好不好？我管得可以了。你管的什么可以了？我就说还是说这个钱啊。说钱。他对我只有200块钱。听懂了。可是他串门啦，逢年遇节啊，特别是春节，带他的同事啊家去拜年，有生辈的，你打个红包也是无可厚非嘛，对不对？可是人家有反馈的给你一点，你上网拿。这也行啊，你家有2个孙子，这怎么不可以呢？别人条件差一点呐，我才给多一点不？差一点是可以了，你不能都慈善一样。听懂了，我家有2孩，你家有1个孩，我不仅给你给的多，你给我2孩返的时候，要不然我不要。
是的，对不对？就这意思。儿子洗衣服，然后对吧？听懂，听明白了。这个不算管钱管的不好，这叫要面子。我问你，就是要面子。管钱管的好不好？我认为是不好的。哦，还有包括你也不知道我有多少钱。啊，是的。你再说一遍。管的不好，他说我管的不好啊。哦。你有多少钱？我从来就不问他多少钱。你要钱我还是给了不？给多少？刚才说了。 200。200。我不能多给你了，多给你你就当花了。比如说，在小区啊，买个菜，人家一说张老板说，哎呀，刘二姐、刘奶奶，你今天好洋气啊，穿得这么时尚，这么年轻，他一盆上码单一堆，不管我爱不爱吃，2个人在家吃饭，能吃多少他就买了。啊，听懂了，老两口吃1斤够，只要人家夸2句大姐，对呀，大姐能买20斤回家。是的，是这意思吧？是的。那你早就应该推翻他呀。是推翻他。你应该把钱拿到自己口袋，你推翻他呀。我跟你说，你可能到了我这个年龄段呢，也想，哎呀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怎么不会啊？我年轻时候就给他推翻啊。我年轻的时候我就不管钱还是，那你得推翻他呀。我推翻个什么他呢？所以到这时候推翻不了了。我刚才我还没有说，他就是还有呢，不知己见，哎，我行我素。比如说啊，买保健品，买一大堆放在家里要我喝，没想到我整整的拉了2天肚子。听明白了，懂了。瞎买保健品呗。是的。你们家房子多大？120个平方。放保健品的有多少平方？哎呀，我跟你说不相信，我特意还做了2个木架子，高高的，哎，放这些东西，甚至在餐桌上都摆。哦。我怎么能够过得下去啊？一看，每天一看就是看保健品，那里一看保健品。对，在您眼里哪是保健品啊？不都是钱吗？这里是钱，那里是钱，就是投诉唯我独尊呗。是的。就是财务上哈，把钱抛开。再投诉第2点，觉得在生活上不关心您，都是在生活上分房税以后呢，这个思想距离、感情。这分床睡分了有多久了？4、5年了，大概有。我都分了4、5年了啊！反正有4、5年以后呢，他想干什么就干什么。比如有一次打麻将打了个通宵，打电话也不给我回一个，像什么话呢？那天打麻将是特殊情况，又下雨，手机也没有电，这个他的心态也不好。我们在地下室打的。主持人，听懂了？他还没说他一个不字吧？是不是？手机都没有电了，我跟你说了啊！你回来是怎么样的？那么老，把我的衣服啊、裙子啊东西都撕烂了，你还把结婚证都撕烂了嘞！那我只是一个爆发点了，我跟你说。他撕烂结婚证是为了怕离婚的时候那个什么，所以他把结婚证撕了。我都不想说了。啊，行，你是错的。这么大的岁数出去打一夜麻将，那肯定不对，是吧？这件事咱过了，还有什么事儿？就是对我生活上不闻不问了，说出来也是有一点没面子啊，有一点上午了。没事儿。小区，楼底下有2个老头子，都是熟人嘛。哎，来老周，我们下盘棋，下吧，对不对？回家，过点了啊，这可能是我不对，想吃点冷饭冷菜也可以吧？回家一看，心里啊哇凉的。他把饭菜倒掉了，我是气，我是你的丈夫，你就是一口冷饭冷菜，我还能填饱肚子。只有幸福夫妻才会这样，你知道吧？你要曲总来我们这儿说，我跟燕子吵架了，哎呦妈呀，我们就觉得天都塌了。他们俩怎么了？是吧？吵吗？不吵。倒饭吗？不倒饭啊。啊，行，可从来没倒过是吧？真没倒过，对，所以从来没倒过，就可能倒一次就是个大事儿，对吧？可能天大的事儿啊，对吧？所以大哥这你能理解？能理解。理解。行了，这事儿我们都听过了，就过吧。咱们说说小孙子吧。因为大孙子是在我们这边带，是吧？啊。小孙子呢是那个爸爸妈妈啊，带小孩可以从断奶开始，上幼儿园，你都是包括喂饭了、穿衣服了，都是。屁颠屁颠跟在后面喂饭，生怕他饿着，也生怕他瞪着，你就不会让他自己扣一扣衣服，穿上衣服，穿上鞋子，这怎么行呢？从小就这么惯。您就干这事儿？我拿着书包，他都有意见呢。确实，小学生的书包噻，好沉的，好重的，我就帮他背下来。我就是认为你是在意啊，我奶奶不陪我考不好了，考大学，我工作跟不好，那是不可能的。他要长大了，他这个思想上会让他形成在成长过程中滋长他依赖性，还有包括买鞋子，你看着那些鞋好，
不敢1个月、2个月、1个星期、2个星期，哎，给我深圳买一个。我拦你一句啊，我怎么听起来好像这家里面除了不给你花钱，他钱给谁都花呀？是的，他就是对我抠门了。所以核心在这儿，对不对？是的，我开始就说了，他就对我抠门，我抠的你不了。明白了，今天不是来谈过不过的，对吧？夺财权的嘛，我们一定把您的银行卡给您夺回来。您退休工资多少钱？不到5000。行，至少给您要回来300，放心好了。你不是面耳光吗？那你可以不要，你本来的200。你面耳光，我给你要300，大哥，你面耳光，我给你要300。你看你面耳光，我给你要300，对吧？也是，你要得到的。行，我请你喝酒啊。300块钱就请我喝。你要记住了，是每个月300啊。你还给我保证了啊！我没说话，我家的老师都这样，不是你要一回300，他可能会给你个面子。听懂，这成了要钱节目了。那个我知道，其实大哥和大姐的感情其实挺好。你别看这么打打闹闹，你能听出来核心矛盾吗？没有。大哥其实还得过癌，是吧？这是口腔癌对吧？这是手术对吧？几年了？去年3月份吧。哦，3月底发现的这个是口腔鳞癌。哦，没事儿，这不是过来了吗？我觉得能这么底气十足的跳着脚的跟老婆打，其实说明身体就好了。是在恢复。这孩子，我跟你说，主持人啊，我还得在这个平台里真正的从心底的，你得感谢他，非得感谢。哦，那你因为得了这个鳞癌以后呢，这个病症我知道是个什么情况。他有一天跟我检查回来就说老朱，这笔钱有，你放心。这个我是非常的感动，我可能以后都会感动，以后不会，永远不会忘记。这一次像一种强心针，非常给力，给我的心非常的安慰。懂，明白。大哥说什么意思呢？大姐一听他得癌了，大姐二话没说，大姐说：“老公放心，别的没有，钱有，是吧？不差钱是吧？”哎呦，大哥说我那感动的呀，稀里哗啦的，对吧？给力，对吧？原话叫给力。你这句话我爱听，就是说不差钱。他虽然没说，主持人说出来了啊。就这意思对吧？对，这就老百姓嘛，老百姓一听得癌了得花多少钱啊？对，很多婴癌制品什么的，心里放凉了，心里踏实。对，不是人家挺感激你的吗？怎么闹到这一步了？他这病好了之后，你是不是又把钱给扣起来了？没有嘞，他需要钱我还是给了。还是说另外的一个小事情，就是治完了好了2个多月以后了啊，他有一天呢就说老朱啊。你是不是应该去感谢你那些朋友了啊？他们都来看了你，打了红包，哎，很给您面子呀。是的，我心里非常的高兴啊！我是应该感谢人家。他就从房里打个卷就出来了，拿了一叠钱，大概2-3千块钱吧。这对您来说是一辈子没见过的大钱吧？真的还没有见过。对，这是大钱了。哎，这是大钱。我就很激动，跟这朋友们就打电话，就约了饭局嘛。我想把同事的朋友们对我一种庆幸我恢复了身体健康，重生嘛。对，也让他分享一下喜悦。那当然。没想到啊，他怎么说我？咋说的？我给2000多，可能反正是2800，反正快有3000的来着。我也算3000块钱。反正3000块钱。就是那一晚上啊，他就没了。没了。只剩那多少钱呢？只几十块钱了。我说你也不要用的那么多噻。我说你像现在有人又老了是不了，要什么地方都要花钱，但是还是要节约不？我是这样的想。说这个钱的问题上，我并不是跟他抠门。你不是抠门，他这个时候他就变着一个方法，他不和我直接面对面的争啊吵啊。因为有了这个问题以后。他就另外一种方法，他买他的奢侈品，买包，懂了，买化妆品，他跟你比着花钱，对吧？比着花钱啊，他报复性消费，对，这个词用的好，就是报复性消费。我开始怎么想的呢？我得了这个病，他对我这么好，可能呢发生一个契机，
作为夫妻转换感情，要一个交汇点要更好了。没想到他这个没说，我那个希望呢破灭了。哎呀，我不是想多了，想多了，想多了。主持人，真不是想多了。我为什么说你想多了？还想跟他过吗？我还是想跟他过。哎，你看人家也说，每个月给500块钱，行不行？500，那是不可能的。自己不要放弃，大哥。我就是想跟我过。自己不要放弃。反正他需要钱我还是给了，需要钱我还是给了。每个月给400。给400干嘛了？他天天在家里吃饭。万一有个什么急用呢？急用也就打电话。打电话，你手机没电了，你在打麻将啊？那就看他自己想办法不。您说自己可以想办法是吧？嗯。哎，于老师曾经出过一个主意，他一般面对这种情况的时候，他自己的实际操作是这样的：就嫂子管得很紧的时候，他实在没办法，他就这样，他就拿着自己的身份证，到银行挂失自己的工资卡。挂失完了，不是那里面有5000块钱吗？你就把那5000块钱取出来，不是答应你一个月300块钱吗？你就这一个月挂失了，挂失完了，自己数出3600块钱往口袋里一揣，那还是剩下的钱再存回去交给他。我也没有那个胆，这个我没那个胆子，真的还有。所以这是什么？这不就是爱吗？我说这些有理由啊。我们采访了这对老夫妻的儿子，听听儿子怎么说，好不好？来看一下。我爸妈这么多年来一直都这样，吵上了过来谁都不服谁。说的不好听点了，他俩只能同患难，不能同享福。但凡哪个过得不好了，另一个其实都愿意全心全意的陪伴照顾他。只要一开始正常过日子，这矛盾就接踵而来，他俩吵架冷战，我们谁都劝不动，各有各的理。如果你们能帮忙解决呢，那我真的是很感谢你们。儿子很操心，听听老师们的意见，好吗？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我刚才被你儿子的话感动到了，你儿子看得一清二楚，你们是一对可以共患难的夫妻。等到丈夫得了重病的时候，妻子她想到的是经济上对你支撑，精神上对你鼓励。大姐，您能告诉我，您当家这么多年，现在家里存了多少钱呢？没有，就生活费嘞。6位数有吗？不知道。肯定有，7位数也可能。这证明你当家当得好，知不知道？7位数了吧？那你看点头了。他又没乱花钱，他抠。那是勤俭持家，同学会为什么给你200块钱？他吃醋，男同学、女同学的，一帮同学还要去花钱，对不对？给200块钱嘛够了，还去显摆给女同学看，对不对？赵传老师已经给你争取了500，肯定1个月了。我承诺300，500是你500是你承诺的。我谢谢啊，大姐，500。男人是天下最……好了，我今天就在这里拿个500就500。好，每个月啊。每个月。好，你想，等到丈夫重病的时候，妻子有这个底气，不怕，家里有钱，这说明这40年当家当得好啊。他这次手术是去了10万多嘞。10万多不怕，家里已经7位数了。但是你们这里真有2个问题。首先一个，你这么买保健品肯定不对，我不买了，乱花钱。我不买了。大姐，你知道这天下，尤其是老年人，最好的保健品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自己。还要加上他，相濡以沫的感情是老年人最好的保健品。你说的很对。补的。对，不用花钱。你这个说的好。对，谢谢。你说对不对？对，你说的好。另外还有个问题很敏感，我必须说，我们现在有很多的老年夫妻，到了老年以后，面对家里出现的矛盾，为了逃避矛盾，采取的办法就是分房分床睡。在我眼里，这叫感情自残，不对呀。
所以最后一句话，你儿子都说清楚了，你们真的要懂得珍惜晚年来的幸福生活。你们是可以共患难的，但是也要共享福。有这么好的基础，这么孝顺的子女，又有您看这么好持家的老伴，又这么怕你的老公，这是不是一种幸福啊？所以今天你们2个人今天一定要出来，一定要牵手，晚上改成大床。谢谢。你们俩年纪比我爷爷奶奶年纪都大，所以我其实在这个问题上，更多的可能只能以一个小朋友的视角来看这个事儿。我觉得小朋友觉得幸福吗？我觉得还挺幸福的，其实有这样的爷爷奶奶。其实咱们长沙是一个非常快乐的养老城市，他要的其实并不过分，奶奶。你说他去喝个茶、下个棋，1个礼拜7天，他就去1、2次，1个月可能去个3、4次，这个钱就花出去了呀。他不能每天去蹭别人的旗下吧？而且我还是很祝福你们2位的，而且一定会相伴到老。我们现在很羡慕，为什么？我从小觉得说，在一个很有爱的家庭中长大，就是因为我的爷爷奶奶2个人感情特别好。我觉得这种从一开始一直爱到最尾的这种感情，其实才是最酷的人。确实啊，这才叫患难见真情啊！走到这个时候的婚姻，才是浓度最高的、甜度最高的。别看吵吵闹闹的，其实你们吵的都是幸福。刚才大大说了一句话，我觉得是我听过最动听的情话。我没胆儿啊，我觉得比我爱你这3个字都要动听。就阿姨，您知道我为什么说这句话特别动听吗？您觉得他是真没胆儿吗？他是真不敢吗？他不是，那是对您的尊重和爱呀。那是对您您是一家之主的这个认可呀，对您的身份的认可呀。他要真去办了那张卡，那不就相当于打您的脸了吗？对不对？他难道真的借不到每个月比100多块钱多那么1、200的，他不能管儿子要吗？啊，不能管什么朋友啊、同学啊什么借一借吗？那想过得舒服，想要过自己想要过的那种的滋润的生活，那办法多的是，他为什么不想？他是没那个脑子吗？就那段话说的特别好，婚姻到最后就是生命对生命的嘱托。你们就在践行着这句话呀。我觉得不用劝别吵，不吵反而这日子过不下去了。吵是你们维系你们爱的一种方式，只不过就是小吵小闹就可以了，不要真的生气伤身，这是我唯一的嘱托，就这样。我很欣赏2种人，一种是在贫困的时候能陪自己丈夫过苦日子的女人，一种是在富裕的时候能陪自己老婆过好日子的男人。2位都做到了，很好。但是如何能把这日子过得更幸福，大姐要想一想，为什么老公跟你说的这么多，你听进去了多少？今天听进去了，从200升到了500，对吧？但是关键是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要听到它更多，因为您应该是曾经被忽视过，但是现在老公的需求是有啊，他真的是对您是有要求的，您得去满足。我们不能所有的真情都只在那个患难时刻我们才会觉醒。我们的夫妻之间的感情真的是要在日子里面的点点滴滴当中去体现，这样日子才会越过越好。就这样，来，帮帮团的各位老师。大哥，我感觉他其实今天来2个目的，第一个呢，感觉是在跟孙子争宠，你竭尽全能的去照顾这个孙子，他可能觉得，哎呀，哪怕分享给他一点都好，给伴侣多一点关注和关爱是很重要的。然后在法律规定上呢，夫妻双方对财产确实有平等的支配权。可能我说话比较刻薄啊，我觉得咱们在这探讨1个月给他200也好，500也好，其实说本质来说，感觉到是对大爷的一种不尊重。人家1个月赚5000块钱，哪怕不能都花了，人花个2000、3000，我觉得没有问题。其实你给他一定的财政自由，这是应该的。最后呢，祝你们老年生活越来越幸福，谢谢。行吧，那咱们接下来就一起进入会生活选广电真情60秒。我希望你啊，为我
改变一点，就是不要在经济上不要那么紧。我也会为你呢改变一点，相反呢能够成大同求小异，多包容多宽容一点，过好我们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的每一天，欢度我们的晚年。我也是一直在考虑这个家庭，如果能够走得好的话，如果你改正了，以后就是少用点钱，不要太用多了钱，或者是不要发大脾气，老是发脾气，对身体就不好。希望你改正，我们还是会过得好。改变从今天开始啊！编导，今天晚上换那个大床房，好吧？谢谢两位，请回，请回，请回，谢谢你们，请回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我们栏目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3606301，有情感困惑的观众可以来电报名，不收取任何的费用，小心被骗。博红兄，预测一下，双出，双出，双出。我就是特别期待这个门打开之后啊，这大哥到底以什么方式往上冲，你知道吗？来，请开门。哎呀呀呀呀！齁得慌！来，又哭了！哎呦，又哭了！这个怎么回事啊？这是！来，我们一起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，请见证。老爸，让我们开开心心、健健康康走过一生。我爱你。哇，明明。亮灯，我们来用掌声来祝福吧。谢谢两位啊，请回，请回。谢谢。谢谢，请回，请回。节目由中国广电天津公司独家冠名播出，看电视享5季就选中国广电。谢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谢谢大家。